店内摆放着许多皮具的修复材料，无论是损坏的拉链、掉色的皮革，还是包包的清洁保养，透过10多年修复经验的老板 Brian 都能在他手上焕然新生。因为父亲他本身就是做包包跟维修这个起家的，然后他在这方面也很专业。跟我父亲在一起做的时候，我们几乎当天就是把东西全部都完成给客人。因为现在的客人他都讲求就是不希望再来第2趟，他希望当下可能说逛一下，还是说去附近办个事情就可以取件。我进了很多的材料，就是应付这些比较急件的客人。老板，我这个新的吊牌都还没拆，不过拉链好像坏掉了，你可以帮我看一下这种问题吗？好，我帮你看一下。对啊，这个新买的，都没有用过哦，都还没用过。OK 啊，你大概20分钟。20分钟，这么快？对，你就不用再跑一趟了。哦，好啊，那不然我你去附近逛一下，或喝个咖啡。因为体察到现代人快节奏的需求，坚持高效率作业之下，却丝毫不马虎。Brian 不只坚持全程亲自修复，也使用高成本的环保材料，不仅能迅速拿回心仪的物品，还能安心使用。我就是不委外，所有的东西不委外的好处的话，就是说就不用再让那个厂商多赚一手，消费者这边的话也不用就是拿到那么贵的价钱，也不用让客人再去等。老板在对于就是染料这个部分，他其实都会去特别去找，就是不会伤害身体这样子，也是保护客人，也保护我们自己。因为10多年来的坚持，累积许多忠实的顾客，收取来自全省各地包包维修案件，其中不乏企业公司的修复需求，为这间皮革修复小店打起了响亮的名声。航空公司找我们做皮椅的修复，他们要求就是一定要环保的染剂，不能有任何一点的毒。所以在这方面，我的染剂一定要符合他们的要求。虽然成本会比较高，但是我觉得，因为我们每天也要接触这个东西，对我们本身自身也是安全。我之前有一个就是我自己背的商务包有点坏掉，然后我就现在问一下，然后呢，哥哥姐就很快帮我处理好了。然后这次来是因为我女朋友她那个包，因为我包里面有点内里有点坏掉了，有点掉屑这样子，所以就拿给哥哥姐处理这样。有一个印度的阿姨啊，她就是靠着手机去翻译，她就跟我说，她找了很多地方都没有办法帮她处理这个东西，因为她隔天的飞机就要回国了，由饭店的人员带来，然后找到我们帮她顺利的完成，她还给我1万块日元的小费。闯荡出名号的背后，其成功的因素不只需要具备匠人般的专业精神，更得靠着对市场的敏锐度，为旧物新生创造新商机，让原本没有清洗的项目，也在 Brian 的自学下成功开拓新客源。我是算比较早期就开始做清洗了，所以这个东西可能就是要凭一些经验，比如说它的脏污。我们要用什么的药水才有办法去把它清洗掉？再来还有就是沟通的部分，我会跟客人讲解的比较细，我不会像一般的店家说，你这个一定要修啊，怎么样啊？我都会跟客人就是讲得很清楚，你这个不用修就是不用修了啦，就是比较给他们比较好的建议啦，不要说一定要让客人在这里消费啦，我反而是把客人当朋友这样子。一句把客人当朋友，不为消费而消费。是老板历经修复10万多个包包所坚持的相互体认，更是每一次的修复下续航动力的来源。我只要开始上班以后，就是要不停的跟客人讲话，或者是不停的回讯息。有时候我会觉得说，真的很烦。但是有时候看到就是说，客人我帮他修好东西，或者是帮他清洗好以后，他会觉得说，现在找不到就是真的会修包包的师傅了。哇，你怎么那么厉害？别间都没有办法处理。你竟然有办法用成这样子，我就觉得说，我很高兴这样子。一双修包包的双手，在小小的修复皮革店里，对老板而言，只是将人生的本分做好而已。但对更多人来说，这间店带
带来的却是永续珍爱物品的圣殿堡垒。